的观众梅林的深层感应中，因为是自己生日，他竟然在感应现场唱起生日快乐歌。请观众注意以下的画面，因为情况有了巨大变化。我要唱生日快乐歌了，好，祝你生日快乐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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是你吗？好大声哦！我们现在离他的感应，就是如果他没有受不了，我就不会打断。我们离屋子还有一段距离，可是声音这么大声，不晓得他听到是有多大声。嗯，你刚刚那个哈、哦，他唱那个生日快乐歌给他听，他蛮不高兴的。蛮不高兴？真的是生日快乐歌激怒了当地亡灵吗？否则突如其来的巨响，原因为何？老师在当下解读了林小姐即将有所行动，决定将林植最特殊的小风带往现场进行感应。对对对，他要指定小风，现在就去换。我现在就换。那我要带着小风过去吗？对，换一换。听我靠，好吧。来。这次感应的观众朋友的确胆子蛮大的。对呀、啊，梅林真的很大胆。祝你生日快乐！可是祝你生日快乐之间竟然还有一拍。对，谁拍的？中间好像林小姐拍的。你在现场有听到那样子，在你拍手之外有别的拍手声音吗？有。你在现场就已经听到了，你有听到啊？有啊，所以我一直在跟他对话。那个是拍手声音吗？我觉得好像是那种。我是感对，我是感觉很像他拿竹子在鞭打外面的叶子的声音，对，好像在表示他的一个情绪的感觉。对，这真的差很多。如果说是拍手的话，表示是跟他附和的；对，如果是鞭打的话，就表示是生气他来。哎，但是在他唱完生日快乐歌之后，大家有听到那个哭声，对不对？然后就啪一声这样子，那个玻璃它不是石头丢破的，很像那个爆破，然后破掉很大声，而且。大声到我连他们在外面的声音我都听得到，啊，这样的声音真的非常大，所以我就整个人就开始从那时候开始一直抖抖抖抖抖抖到现在。所以我带他进去的时候呢，就是之前跟观众感应的并不是那么顺利，所以我在想说，一直带女孩子来都没有感应的时候，我就告诉了林小姐说，你要我带小开先生来那是不可能，因为他不可能来参加你的今天的那个生。所以那天其实那个梅林不应该唱生日快乐歌，我觉得是这样吗，老师？不然我想要表现出他的神奇。老师为什么会这样子呢？说实在的哈，在处理临界朋友的一些事情，有时候因为都是令我们感动，嗯，可是也有很多事情令我们蛮悲愤的，嗯，像这位林小姐，她这个灵哈，她是蛮执着的一个灵，嗯，啊，因为一般我们很多灵来讲哈，她比如说被因为她有这个恩怨啊，被杀死了啦，哈，或是车祸意外死亡，至少这些灵她还有一定的一个任命，嗯，好，一定的任命，她认为说这可能是她的天命还是怎么样，所以她过世之后，她临界的时候，她还是会。啊，这个并不会怨恨到深到那种程度。是，现在最重要的重点是在说，他也曾经被这个小开哈、哦，试图用这种道法来压制他灵，让他不是啊，是啊，那他是几乎怨恨到非常非常的极点。嗯，当然我们在手术跟他沟通的时候哈、哦，他也是希望我们能够帮忙他，而且当然他也蛮气上一次哈、哦，因为我在帮他帮我们这个肖拼，对对对，这个灵异美少女哈、哦、处理的时候哈。哦那就他也蛮不高，因为灵界的朋友有时候常会透过我们这些有灵智的人哈，来去传他的这个怨气。对，接下来要带小峰上去。对，接下来小峰会不会把小峰？对啊，把他当成设定成那个负伤少。接下来接到 VCR 就要请各位观众睁大眼睛看了，这个林小姐是怎么样生气这整个世界。你们一定要来一起看看，我们看看见到小开究竟怎么应付这个过程。对，我们赶快来看看超胆任务之阴阳别墅。我们小峰前往感应会有什么状况呢？请各位观众屏气凝神，观看 DB 八下任何一个细节。小峰，
临危受命的小峰将与林小姐进行什么样的感应呢？而他的感应才开始，壁炉旁竟然浮出一个疑似人脸的影子。来了来了来了，有可能，这是不是？对，那这样他会不会危险呢？不会有，老师在解读，现在在解读。小峰是超胆观众中唯一的男生，但他不寻常的反应却是大家始料未及的。透过老师的解读，小峰之所以感应如此强烈，是因为当地亡灵积压许久的怨念在他身上完全显现所致。但为何会选上小峰呢？这期间是不是又有什么惊人的答案呢？来，上次我们林美少女就是这样突然感觉睡着了。感应进行中，小峰突然陷入了昏睡状态，而老师解读到亡灵的靠近，示意小丙是该进行沟通的时候了。一行人赶紧抵达感应现场，准备完成任务的最终目标。小峰，上次状况就是这样子，他会有一个挣脱的感觉。失去控制的小峰情绪激动，从他的口中我们竟然听到了疑似女孩子的怒斥声。小峰的焦躁和愤怒是亡灵接近他之后借由他的身体所表现出来的情绪吗？我们一方面担心超能观众的安危，一方面却又衷心希望能透过亡灵的现身实地了解他的处境。所以他生气要反映在他身上，我可以，请你不要生气。亡灵不断的挣脱，我们无从得知究竟他想表达何种感受。由于他极度的排斥众人，不希望我们靠近，在与他的沟通上也进行得十分困难。不要不要靠近他。对对，那个我警察要拿下面死前过来。沿着墙壁移动的小峰一时失去重心，而突然跌坐在地上。原本以为亡灵只是单纯的闹闹情绪，没想到他竟然充分地表达了愿意，更加不接受沟通了。声音都变了，声音都变了，声音都变了，声音都变了。林小姐哈，那我给你上一炷香哈，希望你体谅一下哈。那么你的冤情呢哈？从超胆观众脸上茫然而痛苦的表情看来，我们不难想象当地亡灵积压多年的怨念有多深。更令人觉得讶异的是，他竟然将矛头指向了老师。靠近那面墙，他一直在靠近那面墙，是不是？老师，他在指着你。对，我知道。你是人。他表情有生气了，老师。你不要生气哈，我知道，我破坏了你的肉。不要生气。我们老师没有恶意，我没有恶意哈，你希望你不要生气。愤怒又含恨极深的眼神，让现场每个人都……难道亡灵真的是在怪罪老师吗？而老师又将用什么方法化解这一场意外呢？把你退掉，所以无形中伤害到你，请你不要伤心。今天我来的目的也是希望能够解决你的事情。说我的亡灵现在其实好不好？请听，过了那么多久的时间，你只要能轻松，只要能安心。我们都愿意在这里。林小姐现身了，借由小峰现身的林小姐到底有什么话想告诉我们呢？小峰会不会受到威胁？超胆任务是否能顺利完成呢？稍后回来请继续锁定更精彩的鬼话明天超胆任务之阴魂别书。嘉宾，情况不对，情况不对哈，老师，